今晚就是平安夜，咱们加快速度，把家里布置好。哎，又要让我夜视颠倒了。哎、话说，啊，我们也是邪恶的妖怪，这么大张旗鼓的过圣诞节，真的好吗？啊，说起来，以前圣诞节我们恶魔学校都不放假的。难道说，林老师想借机净化我们？我连。 林老师，您这么神秘兮兮把我们叫到房间里来，做什么啊？我们来录个像，把它当做圣诞礼物送给我的兄弟们，还给你们准备了节日气氛的衣服。嗯, <laughs> 嗯，呃，来，林老师，你不要太过分啊！再怎么说，我们邪恶力量也是有尊严的。嗯嗯。嗯 免你们一个月房租。现在就拍吧，横着拍还是竖着拍？有没有化妆？再弄得更漂亮点。啊呜啊呜！啊啊！辛苦大家了，我给你们准备了礼物，放在圣诞树下<哇>、啊。感觉不是很用得上呢。嗯、哎，我、啊、好烫！李老师，你果然是想激我了。糟糕。 忘了，他们不能碰这些神圣之物 <coughs>。开个玩笑而已。今天晚上，圣诞老人会把真正的礼物放在你们床头的袜子里的。你骗鬼呀、啊！呃，嗯，还有一份礼物。这个好可爱啊！林老师真是爱绕圈子。不对啊，嗯，我们是三个人，可是这里有四只猫。这个是你的，嗯、这个是我的，艾乐的。 和云老师的，嗯,嗯，那礼物是谁送的？干杯！嗯，好吃。嗯嗯。哎，今天这么高兴，啊、我来给大家表演个节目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看好了。啊，帅、啊、哥，你谁啊？谁<的>我也不会什么才艺，就表演个简单的吧。 大家不要笑话我，不会，<对>啊、<laughs> 非常好，<laughs> 太可爱了吧！唉，单曲循环半天了，林老师换个歌唱吧。我没唱啊，还在调音呢。嗯，也不是我嗯。嗯嗯嗯，等等，我们都在这儿，那唱歌的是谁啊？有<你>。别动 大概也感受到圣诞节的快乐了吧。